带老人和小孩怎么选船？这个就选接待服务细节更好的船，或者是说它本身它船票里就包含了这个服务内容，或者是人少一点，要不就是带管家的。那么综合考虑的话呢，还是选择粉丝班最划算，它的接待规格和标准呢会更高，老人家有管家服务，就是上岸游览也相对比较轻松，景点也不用再花钱，所以就是一站式服务，接送开始到登船的晚餐、行李上下码头的搬运，还有管家的全程服务，我也在船上。粉丝班呢是对服务标准的一个绝对保障，对你本次三峡游的体验感来讲呢，应该是高于您的期望值的。